与好朋友之间的暗恋。哇，好想亲一口。我还见过更夸张的。还喝吗？喝呀！喝呀！那我去哪里？你别喝了啊！你早上太傻了。干杯！哎，交杯，交杯。哎，我刚才说话你们听到了吗？哦，吓死我，没听到就好。真是又害怕被听到，又希望被听到。哎，认识这么久了，你怎么还没发现我喜欢你呀？你走啊！我送他呗。啊，不用不用，反正顺路嘛，我送你呗。不用不用，我真没喝多。这两人也是奇奇怪怪的，小杯酒都喝了，送一下还墨迹上了，快点走开呀！我喝了一晚上，就为了和他这一小会的独处空间啊！啊，你省个车费不也是好事吗？每次都这样。站着说话不腰疼，你怎么不送我呀？我要送他。哦，小肖，你让他送你来，不用他送。因为我没喝多，我先走了。好吧，注意安全呢，拜拜，小心啊。哎，你想送就送嘛。是啊。是啊。咋了？咋了？高宇，你长大了是吧？你是到了一个看到异性就想亲的年纪了是吧？我今天要不是人多，我早 K 你了。胆子大，贼心不小啊！我亲一口，来，亲，给你亲，亲。我不亲，你听到了呀？我，你别反悔啊！那我亲一口吧。啊，不是啊，这我鬼上身了，你过来，好累，你打车没有到？一会儿就到。你给我妈发个消息，说我晚点回去，陪我。行。你又翻什么啊？我没翻，我你别躲！我送你一个礼物。好。我把小呆送给你。笑什么啊？别笑，小呆。以后你要是想亲，你就亲他。好。不好意思，我兄弟们，本来想记录我的单相思，没想到直接整成双向奔赴了。他也挺会演的，还想偷偷给我表白，小心思真多，小笨蛋。好香啊，呆。直接就来一首准备很久的表白计划，先找潇潇谋略一下，准备点启动资金。哎，今天这么晚还得过来，是有件特别重要的事儿干。我也有特别重要的事要跟你说，就是今天人太多了，我不好意思说。哎，你让我先说，你的事肯定没我重要。你先说。就是我喜欢一个人，一个女人。谁呀？你先别管她是谁，就是刚刚，我好像捕捉到了，确认到了，她好像也有点喜欢我。那你确认了，你就赶紧表白呀！我觉得她应该也很喜欢你。你要不说你是我好朋友呢，我都不是有点确认，我现在明确告诉你，我是100%确认他喜欢我。这么明显吗？相当明显，但是还是有点不好意思，认识太长时间了，你知道吧？哎呀，你喜欢你就表白呀，难道还要女孩先说吗？有点紧张。你不说我就先说了。哎，我喜欢张静飞，喜欢她好久。哦。那你啥事儿啊？今天？我买西班牙给你。我操，那你不发财了？听者有份吗？我正好表白计划差一点启动资金。你今天安排的靠谱吗？肯定啊，
你这怎么就一束花？你不说还有什么演员什么的在哪？他们已经在那等着了。他们是那种会有气氛的吧？就呜啊那种。有我在，你还担心冷场？哦，那就行。我现在有点紧张，我得练一下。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，我选你，我喜欢你。你觉得哪种好？你说我跟他表白完，他会什么反应呢？我怎么知道？你是女的，你不知道？每个人不一样啊。那如果是你呢？来一下。我喜欢你，我不想和你做朋友了，我可以追你吗？你摇什么头啊你？真是坏气氛。我的意思是，我愿意跟你在一起。啊？我觉得他应该也会这么说。哇，他要这么说的话，我就幸福死了。哎，你赶紧把那个场地什么都安排好了，我先去找他去。我还准备了个土味情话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感觉今天像命中注定的一样。别迟到这么久。别生气，别生气，搞慢了，搞慢了。哎，等一下，今天出太阳，所以天晴了。啊。你出来了，所以一见钟情了。你怕你妈是厨师吗？啊？不然怎么把你生的这么合我胃口？哦，今天稳了，今天稳了。给你准备了爆米花，然后渴了还有饮料喝，发型乱了有梳子，热了我给你扇扇子。苍宇，你今天是有什么事要求我？跟你是有一些关系吧？你说啊。先看电影，先看电影，走。别撤，有人要表白。你看前面花花的这个。我喜欢你。哇！哎，你说我要向他这么表白，你不会这么拒绝我吧？你有病啊！我问你呢，你不会让我这么尴尬吧？OK。你干嘛，方圆？我喜欢你，咱们能在一起吗？方宇，我是不是让你误会了？我一直都把你当朋友。现在你可以牵着我的手跟我在一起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上哪学的？一天一套套的。所以你是答应我了吗？今天想吃什么？我请客。还是拒绝我了？上次我记得附近有一家很好吃的烧烤店嘛。总得有个答案吧？其实我们一直当朋友会。是挺好啊，都当这么久了。那你还这样？那是你昨天发的那短信啊，我才这样的。你那个短信我不也没发出去吗？但是我看到了呀，因为你那样了，我才这样，然后你现在又这样，我就很懵脑子。那我的问题错了，怪我，干吗？我不饿。行，那我今天当你一天女朋友，好吧，男朋友。哎呀，干嘛？我看你昨天那短信，删了。你改密码了？哦。不也没删吗？你们干嘛？喂，怎么了？现在？没事没事。挂了。嗨，你说今天这事真的不是这啥情况？我看完了我都懵了，我天哪！去没啥情况，就是
哎，全赖他，就是潇潇说想看什么跟好朋友表白是什么体验，我开玩笑的，今天开玩笑的。不行啦，之前看你手机说不对啊，唐突了。哎呦，这真不应该听他，每次听他都倒霉。你看，听他的就没好事儿，人家搞得大家奇奇怪怪。我说差不多行了。你做这么蠢的事，说你两句怎么了？今天吃饭你也得买单啊！吃饭分买单，走。不是你帮忙，你捏来捏去。好了，这是大胖子没能力，你爸别碰我。我们是男女朋友吗？就还会这么亲密？你一直都这么。我现在不想让你这么喊了。如果我之前做了什么事让你误会的话，那全都我们之前谈过恋爱，现在分手了好吗？以后不要再喊我大宝，谢谢。对不起。你说他多伤心啊？认识的久有用吗？该伤心的日子，还是不都还得伤心？